有深度有品味的句子。真正有血性的人，绝不趋意求得别人重视，也不怕别人忽视。当你自以为对这个世界很重要的时候，这个世界才刚刚准备原谅你的幼稚。与其埋怨世界，不如改变自己，管好自己的心，做好自己的事，比什么都强。到了一定年龄，要学会寡言，每一句话都要有用，有重量。知无不言，也不一定都是率真，或许还是因为情商不够。看山是山，看水是水，人的一生不可能不遇到困难，也不可能没有挫折。没有走不到顶的山，只有找不到路的人。每一次创伤都是一种成熟，每一次失去都是一种获得。战胜敌人需要一天，而战胜自己需要一辈子。我将一切回忆掩埋，只想拥有一个美好的未来。